我今天晚上好，我一天只能在办公室里。我在这里当小服务员，我真做不了这个主。你不行，换不了，你给我修。那明天你等明天经理来，明天经理来给你换，可以吗？我着急吗？怎么直播等你们家经理来啊？你什么态度啊？我是一个小服务员，我真做不了这个主啊。你是不是开？哥，你稍微再等一会儿。我等啥？你能不能解决今天我告诉你这件事不解决了？你别在这里了，告诉你这件事解决不了，明天你的店别开了，行吗？走，兄弟们，大家好啊！跟大家说点事儿，这两天是在外地出差办点事儿，也没时间直播。下午还生了一肚子气，去手机店跟服务员生了一肚子气。这个手机我一玩网络呀，一会儿就掉线了，一会儿掉线了。我正好有个苹果店，我寻去把这个手机换一下或者修一下。我去店里了。服务员态度极其恶劣，要买你买新的，我们这儿修不了，也不管换。我说你这不是全国联保吗？我们管不了，不修不换，态度极其恶劣，才导致后边我跟他们发生这个口角，知道吗？我不会无缘无故的针对服务员，知道了吗，兄弟们？这个事儿呢，明天上午我还去，不给我解决，我连店都给他砸了。支持国货。没毛病。今天老板来了吗？哥呀，昨天就他来当事儿来了。你老板啊？对啊。听说你昨天上我们怎么闹事儿来了？我给你说报你要求的，不是闹不闹事儿，你问问你这批发电员待着，他们什么态度？你们啥态度？你进屋，你店我给你去给你换新的，我不是卖电话听说的。我们这吧是管受级的吧，不管维修。如果人家有钱买新的吧，是不是？维修什么收无所谓，我要的就是个态度。你正常卖手机是不是有个态度？哪来的？是不是那小服务员像？你有钱，你有钱买新的吧，是不是？没有钱找个地方去修修啊。你看你家还有多少电话了？苹果电话吗？来，那个大哥要买电话吧，咱家还有多少电话？统计一下来。要啥型号的？啥型号的？是苹果的多少？对，全部的现金。十台左右吧。你看这。等一会儿是不是大哥？不好了，对，我就找出来。行，我给你找找啊。大哥。没，你别打，你多少个？多少拿来？一共10个，1万3。来，别说了，来，你几万？那留给你吧，大哥。好，来。这是不是我的呢？对呀。你有啥账？